会，跟齐跟你徛到阵。欢迎回到台湾好所在。刚才我们在广告期间，我们三人在聊。其实你看过台中的房子，你大概对台北的房子就开始哦，太家不敢讲挪了。这我们只是讲说，台中的房子真的盖得很漂亮。这几个都会区讲实在哦，天后，你觉得嘞？其实我自己去看，我觉得就是说，确实台中的房子盖的在质跟量上面来说的话，我觉得它的那个要求的细致度是蛮高的。那当然就 EUA 啦哈。对，那当然，我觉得台中的豪宅特色跟台北的豪宅特色有一些些不一样。比如说台中很重公社，嗯，像台北不大会把那种所谓的公社的这个部分放在顶楼，嗯，但是台中会，嗯。那另外除了这个之外的话，我觉得台中人他们可能对于一些所谓的细节的部分要求比较高，因为我知道像台中有一些知名的建商。他盖豪宅的时候，他会在一些细节上面，比如说，你丢垃圾，我们不是每一个可能楼层都会有一个所谓垃圾集中的一个区块嘛？对，他就会要求到，就是，我垃圾丢进去的时候，我不会看到垃圾。很贴心啦，就是他会有一些细节上面的要求。那这个部分的话，可能就是其他都会区在推所谓的豪宅产品的时候，他可能比较没有想到的地方。我觉得这个也应该有原因，因为台中不景气一段很长的时间，对，所以这建商当时就是在比那一公分啦，就都不好嘛。那我赢你一公分，我就赢很多，然后是大概想破头，对不对？应该这样讲，就是说，台中的房子它是被客户。它被市场淬炼出来。你看它中间有921嘛，有几个很不好的一个天灾地变的状况。对对对。所以在这一段之后，其实很多建商，他为了就是希望能够把房子卖出去，所以他下了很多的苦心。那没办法，因为真的那个大家人心惶惶的时候，你真的你要活下去，你就要继续，对不对？给他拼下去。还有一个哈，台中有三个院所都是有建筑系中心。东海逢甲，所有的学长、所有的教授都在这边。那你在这边开业的话，你真不能胡来，不能胡来，就是这样子。对，所以台中来讲，他学院派的东西、市场派的东西很多。OK， 所以你看，我刚才不是讲说，你到七期一看的话，你可以看得出来谁这是谁生的孩子，马上就知道了啦，都不会骗人了。没错，没错。对，我们刚才讲，其实看豪宅是一个感觉啊，看豪宅就很细很细。其实我真的觉得，观众朋友，你不一定要去买，但是我觉得你要去看房子的时候，真的台中是一个很好的地方，让你真的很细。但我们这一段要告诉你什么？如果你要投资，我告诉你，其实真的台中还有新的机会在哪里？看一下这则报道。七期不止豪宅多，因为是政治、经济、文化、娱乐重镇，商办也陆续出现。因为有奢侈税的关系，所以商办市场就反而，这个火热了起来，因为它的租金投报大概都还有，以台中市来讲，都还有4%到5%的一个投报空间。对，那将来两年以后，它又享有它的一个增值空间。因为签署 ECFA 带来的正面效应，台中站在投资热潮的制高点，还有两岸旅游交流频繁，人潮钱潮随着台湾大道涌入，机会大增。七期有机会发挥得天独厚的好条件。七期市中心它是一个所谓的台中的曼哈顿，我们从这个都市计划图里面可以看得到，就是从整个市中心来讲，它有所谓的这个商办区，它有豪宅区，它有像我们这些大型百货都进来。那也希望在七期里面有一栋所谓的国际级的这个商办大楼，它的公司也能够在这里。大企业看中台中优势，纷纷计划进驻七期，盖起一栋栋商办大楼。毕竟好地点难寻，外资、港资、陆资三资都看准抢进。这里不只有豪宅，也是商业重镇新战场。我们看房地产投资，有的时候看一个感觉啊，你看观众朋友其实都会看到你本人帅还是电视上比较帅，因为刚才我们要讲一个重点是哪一个东西比较稀有，那哪个就是机会好。我们问一下，七期豪宅有多少间？70栋好了。70栋？对。有没有？那有多少间？10000间有没有？8000间？没有。没有到那么多？没有到那么多。5000间？也没那么多。也没那么多？对。那台北市，因为它都是大坪数的啊。新家具豪宅有多少间？也不多啦，多其实也不多，也不多，真的算上豪这个字的几千间了不起了。
了不起了，在新计划区的话了不起，所以它才值钱嘛。对，你有一万间，那就是合一住宅，好不好？那就没有，那差个零啦，差一个零还不值，对，差个零。所以我要讲的意思就是说，如果这么多，这几千七十栋豪宅，有几栋商办？七栋。啊？七十栋，七十栋的豪宅才七栋商办？对。为什么那么少？其实这个由来应该这样讲，就是说，其实大家太这个感觉啊太慢了。嗯。从县市合并到升格，直辖市，合并，对，这是一个合并的一个动作嘛。对。再来就是从旧市区把市政府搬到七期从化区，这又另外一个原因嘛。第三个部分就是说，其实你台中里这一次商办市场应该在20年前，那一波最热嘛，是那一波之后就没有了嘛，所以也等于讲说，除了七期的商办以外，其他的大概都离现在大概有20年的时间，所以大楼都老了嘛。OK， 所以这一波应该这样讲，就是说又加上台商回流，大家突然一想不对了，我房市政府都搬到。搬到七期的，对，然后豪宅买在七期的，结果我要去哪里办公？以前的台中的办公商圈在哪里？就沿着中港路嘛，但是是比较靠灰桥头的。没有，他应该这样讲，就是说他沿着中港路，再来就是说，他几乎上一波的商办，他就分散在台中，像文心路也没有特定的区块，没有特定的区域。OK。因为那时候豪宅也没有特定的区域嘛，是。那现在豪宅有特定的区域，那个什么商业也特定的区域，然后市政府也特定的区域之后，发现我要去哪里上班？所以慢慢的就是形成这样的一个。这嘛是get起啦，对对不对？对，台北也是这样嘛。其实也是有这样的状况，像是比如说我们刚刚提到新计划商圈，那敦南商圈，那另外还有你说像是中孝东路那一颗，其实都有所谓的商圈的一个群聚效应了。以前最早台北是什么？南京东路，对，松江路，哇，了不起了，对不对？对，慢慢就散开了，什么民生敦化这块，然后敦南，这一块，这块，然后慢慢现在最厉害的都是新计划区，对，这也有种感觉了。你看台北以前是一个带状的嘛，对，松江路啦，南京东路啦，对，然后现在就变团块的，对，一块整块。所以刚才我们天后跟我们先泄了个题。台商买很多，刚才谢总也这样讲嘛，对，有一些台商回来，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，就是改变经营形态的一个做法，所以才会有需要办公室。那另外的话，就是一个职行议题了。那还有就是台北，我先等一下，职行现在你台中人，你起码从清泉岗飞哪里？飞上海、深圳、上海都一样，都有一个半钟头。我电话金啊，没办哦，九十分钟，蛮好的，就到了。蛮好的，对，其实我们刚刚提到的台湾大道啊，未来它有规划，就是立新邮轮，它如果在台中港停，是哦，那你就等于说是，我就直接从台中港直奔，就是台中市中心。哦，是吗？现在立新邮轮有停台中港？未来了，未来哦，但是现在它现在那个客轮已经有在跑了。对，其实台中有了，之前胡志强一直在讲，对对对，在邮轮上就挂掉的，后来去什么马祖，我们都另外一个题目。对，那当然除了这个之外的话，事实上台北商办的行情有一些想象空间，因为如果说以最近的一些有公开成交的价格来说的话，大概都在130以上了，所以其实在这个所谓的一个比价效应的话，台中的商办是给了一些所谓的想象空间。台北市现在商办统最贵的100，刚对听我讲130，成交到130，有公开成交资料。台中多少？35-40，对，差一。就差前面那个一，差一点而已啦。50，对。好嘞，所以OK， 天后带我们的资料，大概有这样子的一个资料了。就是说租金的一个部分的话，大概是1000到1200。那现在如果说是以新计划区的租金的话，大概一平在2500块以上。2500块，对，那还是基本的，101还不止。然后另外的话就是房价的部分的话，大概40到45啦。所以如果说算投报率的话，大概3到3.2，那是比现在的住宅产品，那台北市的住宅产品的投报率大概会是在1%左右。台北市的商办好像也没有这么好，差不多，台北市的商办大概是2%以下，2%以下，大家还抢，对不对？你看之前那个什么寿险集团一买一块地1000多万一坪啦，
我天，你要租什么店啊？以现在台中来讲，至少都1000嘛。好，新的商办1000，你刚刚讲七期现在七栋，那有3栋是不卖的，要租的。3栋是寿险的吗？对，所以你捧钱也买不到。对，那就四栋还可以买，可以买。那我这刚四十五万上去啦，你差不多了。对，差不多了，差不多。那所以1000的话，这算下来3%多。我们算4%了，其实1000是很保守的。我觉得将来应该如果落成以后，应该在1200。哎，我问你哦，这个到底是谁去买？因为你刚刚讲，除了第一个我同意了，台商啦，台商回流了嘛，对不对？第二个你说台中的后亚郎啊，都大七期豪宅一块呢，边家就买一间留做办公室，是安尼吗？门面是这个意思吗？如果根据我们在台中的了解，其实这一波商办来讲的话，本来以为他会有投资客，台北投资客是吗？对，结果结论就是90%是自用。自用。后来我们去研究的结果，应该这样讲，就是说，第一个，那个这些传产业回来之后，20年前他可能就是厂办住。我说的厂办住就是厂办公室住，连老婆小孩都住在那个地方嘛。一楼店面，二楼办公，丁管住家，这是小工厂嘛。那现在回来之后，大概钱也有了嘛，那自己也有国际观的嘛。那我想就是说，也需要一个大的办公室，所以他就到处在找办公室。是。那偏偏就是说，目前在台中你可以找得到办公室的，那价钱还便宜，大概都是20年前、30年前的办公室，因为中间也没有人推这种产品，没有推这种产品。OK， 所以这一次七期里面，在整个商办，为什么每一个商办的反应都会非常的好？最主要就是说他有这样的需求。再来就是说，七期里面我们大家应该都知道，就是说他几乎这些豪宅都是大部分都是企业主，大部分就是台商，还有台北。移居从台北移居到台中的人嘛，因为七期的房价其实对台北人来讲应该算是很便宜嘛，搞不好也不敢这样讲了，否则人家会骂，所以相对比较合理啦，所以他们几乎就是说，好，那我既然我豪宅我住都住在七期了，那我可不可以办公室对不对？在七期。OK， 再来就是我刚才讲了嘛，就是现实合并，所以搬的时候讲了个半天，台北投资客没有下去。所以是谣传吗？以前都讲，刚刚我们天后也在讲说台北投资客去买豪宅了，没有买商办，是这样的意思。有啊，台北投资客有下去，还是有。可是偏偏呢，就是在七期里面，大家看到的是豪宅，多豪宅，他觉得豪宅很漂亮啊。OK， 那七期里面来讲的话，他的商办大概只有一两栋，他已经成型了嘛。其实我觉得大家要建立一个观念，其实以前买房子都是买什么？这个住宅豪宅，对不对？大家比较看那种店面呐，了不起。但是好的店面都贵死人了，那都不要讲了，对不对？台北是一个店面上亿的，满地都是，就是什么忠孝东路这种地方，好像很少人投资办公室，对不对？对。你觉得这个为什么？其实几个原因啦，当然第一个就是说，台湾过去的产业形态，事实上中小企业，那他们其实并不大需要很漂亮的办公室，所以其实这几年来说的话，建商在就是说等于说需求比较少的一个状况之下，那当然另外还有一个原因是说，建商取得土地之后，他宁愿盖住宅，他不要盖办公室，因为住宅比较贵，是，对，所以在这种状况之下的话，他宁可去推住宅，他不要推商办，那也造成就是说台湾大概会有大概差不多有20年左右的一个所谓的商办的一个空窗期。结果搞了半天，其实很对，其实台北市有很多那种老的商办，也是老到掉牙了，都弄20年了，他没有办法，问题他也不知道该怎么办，你有没有都更嘛，但也很难。然后那个办公大楼其实品质不好，那新的办公大楼什么新一计划区贵死人，你那主要是你又买不到，你七期还有7栋了，新一计划区好像没有几栋，没有几栋，最主要是买不到了，买不到嘛，都寿险集团的、啊，因为寿险业他都直接取了，所以你根本买不到。所以观众朋友，我跟你讲，其实今天在报你怎么，就是说。不是要你去炒作，好吧？就说如果说我们今天真的比较合理性去看的话，其实这个是还有相当的投资机会，只是过去也许你忽略了，你没有学到这一块。我们这样讲哈，今天先提供你一点不同的看法。好，我想最后做一点点小小的结论了。一个人，我们1分钟的时间，我想先请我们天后跟大家讲，台中现在能不能买？给一个观众朋友一个台中非买不可的理由。其实我觉得台中的天后还有台中的生活机能确实是很好。
那所以当然就是说，如果说是以一个退休的一个观念来说的话，我会蛮建议就是，如果你身体还蛮健康的，那其实行动也很方便，我觉得台中是一个很好的选择。因为毕竟的话，就是说你可以也许把你台北的房子卖掉，那你到台中去买，你手上有点钱，可以过一个日子很好过了，很舒服的退休生活。那当然，如果说你有其他的考量的话，我们也许可能就在台北吧。那但是如果说觉得想要去感受一下阳光，那感受一下就是比较慢的生活步调，那我觉得台中是一个很好的选择。台中的感觉真的是，你知道去那星光三月门口一看，就是一票贵妇拿着包包，大包小包，一直都这样，对不对哈？台中人跟全台湾的观众朋友介绍一下，一定要到你们家去买的理由啦。如果把台北加台中等于是一个上海市。如果把台北加台中是一个北京市的话，那你觉得台中这个点怎么样？很好啊。所以从台中不要看一个点，也不要看一条线，你应该看一个整个面。因为台中它除了天气好，大家公认了嘛，第二个整个城市的氛围非常好嘛，再来就是它的交通。所以我觉得如果今天大家还有考虑到就是在房地产投资这一块，或者是这个宜居这一块的话，我觉得台中它是一个非常好的地方。OK 啦，台中的机会其实是真的不错。我们今天从台湾大道跟你谈到台中，以后我们还要再深入的谈台中。我们今天只是广泛性的谈法，好不好？今天谢谢两位专家，以后再看我们对台中的专题的报道，好吧？谢谢两位，谢谢。奉台湾之名啊，台湾终于出现了一条台湾大道。这条串联了历史、生活、科技、港湾、休闲的台中，划过了台湾的心脏，创造了无限的想象和希望。就如你所知道，台中天气好，环境好，房价相对又便宜不少，是个名副其实的好所在，真的推荐您做参考，好不好？台湾好所在，我们下次见。